最美的梦想。一路上彼此照亮，扶持拥抱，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你和我是天赋爱的传达。各位兄弟，大家午早，大家平安。咱要来开始今日耶利米书的共读。今日早起，咱要来请伟峰执事，带咱大家来做开始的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的恩典，互阮早起时起床，会用得到你赏赐互阮新的生命。求主你帮助阮伫个早起时来读你的话时，咱会用明白你互阮一天的祝福，甲一天的恩典。求主你也保守无出教示阮的，拢会用明白，互阮听的甲讲的拢得到祝福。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的名来求，阿免。阿们，多谢。咱伫即个耶利米书中间会当看到上帝审判的信息啊，伫即个历史上，有一个叫做圣殿被毁日哦，啊，这 Tisha B'Av 哈，这个是犹太希伯来话，好，就是伊伯来因咧讲起着因的圣殿受毁坏的日，好，这是伫埃波月第9日，好，就是犹太历的5月9号。所发生这个灾难，主前586年，巴比伦来摧毁第一圣殿，这是咱即马在看耶利米书中间会记载着。等耶稣的时代主后70年，耶稣的时代，然后到这个启示录的时代进前呢，这个罗马军队来毁坏第二圣殿，就是所罗巴伯所起的圣殿。然后煞接主后135年，罗马征服以色列。然后就做犹太人来守台，流亡四散。主后1996年，这个第一次的十字军东征就伫即天来开始。主后1290年，犹太人受赶出英国。主后1306年，犹太人受赶出法国。主后1492年，西班牙的国王伫即天将犹太人嘛赶出去。1914年，德国伫即天参与伫即个世界大战，然后造成这个希特勒来屠杀犹太人。1940年，纳粹伫即天定出一个办法，就是要来处置犹太人的最后方案啊。所以600万的犹太人就伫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期间被屠杀，好，这个反犹主义达到最高峰哦。好，所以咱看到一个可怕的这个巧合，就是这个犹太历埃波月的第9日，所带来这个灾难。所以这个灾难，一切的这个进程呢，就是伫头一处主前586年进程，这是上帝一直在传达的信息。总是犹太人因会悔改，还是因无将上帝话听入去，也直到即天，真做因是个非常艰苦辛的日子啊！所以若去到耶路撒冷的这个苦墙，因伫这中间，在啼哭，在哀伤，因所拄着这个灾祸甲灾难，其实是已经于事无补。总是较重要，就是当上帝在对因讲话时阵，因要安怎样来听入去，会当来产生这个悔改啊！所以这是耶利米书，咱在看时阵，再回过头来看耶利米书，其实咱会当从这当中学到教训和提醒。今日咱要将这个20章来看完，20章、18章到20章。这3章从这个窑匠的信息，到19章打破这个陶罐陶瓶，到今日讲到他就20章，这个巴西侯尼巴斯户尔，是圣殿的总管大祭司下来的这个第2高位的人伊竟然来殴打耶利米，各种耶利米关一案，所以今日咱要看这20章的结束咱看到这个先知讲破这个灰仔的板来传达上帝要毁灭耶路撒冷的信息。今日要继续来看先知耶利米，伊来埋怨伊家己的这个情况伊对上帝好像有很多的这个心中的话要向上帝来诉说。好，所以咱来读今日这段
这段的圣经，但是要来听微风带咱来读对耶利米书的第20章，对第7节，读到第17到12节。20章第7节，上主啊，你骗我，我互你骗去。你比我较强，赢过我。我逐日真做人踢笑的对象，因拢戏人我。第8节，我逐遍讲话拢真大声，我话讲有强暴甲毁灭。上主的话害我逐日互人辱骂踢笑。我若讲我无要搁提起上主，无要搁奉伊的名讲话，我的内面就亲像有火在倒，正入我的骨头，我挡袂牢，无法度讲。我搁听见真侪人细声讲，迄个讲，逐所在会有惊吓的人来啦，咱来告伊，来甲伊控告。我的朋友等要看我犯错。因讲，等伊互人骗去，咱就会当掠着机会，甲伊报复。总是上主甲我同在，伊亲像强猛可怕的勇士，遐压迫我的人，拢会跋倒失败，会见笑闹气。人永远会记得因的见笑。上主万军的统帅啊！你监察人的心思念头，公义审判。我将我的案件交予你，求你互我看到你主持公道。多谢。昨咱看到是上帝爱耶利米去将这烧灰仔的班带这长老甲祭司有地位的人去到伫山谷来摄喙摄破，然后搁来登到伫即个圣殿的场即个埕的所在，对百姓讲就是遮的百姓因硬心无要听上帝话，所以伫到这中间的祭司会总管即个巴西互逆，伊就见笑登上去，来拍耶利米，搁将伊关。所以上帝通过耶利米，有一个启示的话，就是讲上帝无要叫你巴西互逆巴西互逆，伊欠债有即个自由的意思。上帝要甲你改名叫做着惊吓，四面惊吓，惊吓对四过来东西南北安尼互伊直直来啊。然后个上帝个讲出，因要收掠去到伫巴比伦，所以这是伫耶利米书对第1章一直到单，这个北方审判的信息底下第一次来揭露。所以耶利米的回应，伊听到家己嘴所讲的，伊家己嘛着惊，耶利米自己也吓到了。所以伫第7节讲上主啊，你骗我，我互你骗去，你比我较强，赢过我逐日真做人踢笑的对象，因拢戏人我。耶利米在叫惊什么呢？伊检在伊将这信息讲出来了后呢，这可能嘛是对伊的同族同行就是都是身为祭司的这个团体伊没有想到上帝安尼互伊讲出这种的话，所以这个上帝甲骗什么？检在头一个就是讲，伊讲北方的信息，竟然伊无想到讲是这个巴比伦，所以讲出巴比伦这个关键字时，耶利米大吃一惊。第二个条件呢，检在就是伊第条件就是伊这个同行祭司才会要受掠去到伫巴比伦遐尔远的所在因为昨有讲到拢要受掠，而且呢，这个伊这个巴斯户尔呢，要加做头一批受掠，不过包括呢，像亚利这个但以利，他们也是在第一批被掳当中。另外亚利米呢开始好像有一段对上帝的埋怨，你比我较强，赢过我逐日真对人踢笑的对象，因拢戏人我。所以这个心境呢，有点复杂，但无法度对这个段落中间，对长到单，安尼来看出耶利米伊有啥物对上帝有遮侪的这个无相信，还是对上帝有遮侪的牢骚 complain总是咱当
分成2个部分。好，头一个部分咱当看诗篇22篇啊，这又原是大卫的诗，好，大卫的诗，好，这首诗就是伊伫困苦中间的哀求甲懊恼，好，所以这个诗篇22篇第1节、第2节，大卫甲上帝讲：你是安怎放杀我？安怎离我远远？唔救我，唔听我的嚎叫。我逐日日时求救，你无应我；眠时求救，也无得到安宁啦。好，所以这是大卫。咱看大卫的他的生平，伊伫迄个困苦啦、受难的中间，对上帝所导出这个话。然后后壁大卫佫讲：毋过我毋是人，是通拖，互人欺欺，受众人看轻，看到我的人拢甲我踢笑面咬喙害头讲：你将本身交代上主，伊若无来救你，既然上主下以你，伊若无来救你哦，所以变做这个大卫成了人的笑话。所以耶利米已经有可能亲像大卫同款，就是伊真侪人的踢笑，真侪人的这个见笑，所以伊讲这个话无人信伊，伊讲这个话无人接纳接受啊。第二个耶利米埋怨的原因，嘛有可能，咱来看。讲我逐摆讲话拢真大声，有强暴甲毁灭，上主的话害我逐日互人雷骂踢笑，所以伊真勇敢去传上帝话，但是呢，人的回应是安怎？大声讲，总是人拢甲伊骂，佮笑伊，甚至笑讲无啊，已经过1年啊、2年啊，时间过遮久啊，你在讲的嘛拢无发生啊，根本就不可能，所以。第9节耶利米讲：我若无要阁提起上主，我无要阁提起上主，我若讲无要阁提起上主，无要阁奉上主的名讲话。耶利米讲：好，我不干了，罢工了。但是呢，耶利米阁讲：我内面就亲像有火在倒，震入我的骨头，我挡袂掉，无法度无讲。所以耶利米他也有这样罢工的经验，不爱做先知，不爱传达上帝话。但是伊若无讲咧，伊个内底就一百火这个火毋是火大的火，是上帝的火，互伊闷在骨中震入伊的骨头，所以伊是全身上下不舒服。第10节佫讲，我佫听见真侪人细声讲，就是伊大声伫遐传达信息，人伫后壁细声地讲悄悄话耳语讲迄个讲，就是迄个就是耶利米。但所在为有惊吓的人来了，这就是一个他的标签了。人都来讲，这个耶利米就是四处在传讲惊吓信息的人，就是咧互人惊吓的人来。这个字呢，惊吓，视为恐怖。你看在现代中译本就有把它翻出来。视为恐怖呢，就是下面人巴斯户尔去上帝改这个名，所以第3节。视为恐怖，然后第4节觉得恐怖，所以这个字呢，在这章里面就出现3摆出现3次，耶利米变成一个视为恐怖，这就是他的绰号，逐所在拢真恐怖，来，咱来告伊，告耶利米来甲伊控告，所以耶利米伊讲我的朋友，这个朋友呢是知己所以和现代中译本有翻出来。知己的朋友，这个知己就讲一切平安的人，就是甲伊做会到底伊感觉足平安呢，连我知己的朋友都看着我跌倒了，所以这个知己朋友是像呢，这个知己朋友呢，就是真有可能，这个第1节，这个巴斯户尔，这可能本来是甲耶利米，是真好的朋友但是即马伊竟然甲伊拍，佮甲伊关。然后呢，上帝国通过耶利米的嘴救做巴斯户尔，讲伊爱改做四面惊吓，伊要受掠去巴比伦。所以这个耶利米小可真正挡袂牢，所以伊的心内就是对上帝有这个话在讲出来。但是呢，耶利米会当安怎做呢？伊的朋友讲要等伊看伊犯错，因的朋友因讲。等伊就是等耶利米互人骗去，咱就会当抓到机会甲伊报复就是
让耶利米上钩吧。好，耶利米好像进入了一个四围惊吓的谎言当中。好，因这的朋友就悄悄话，好，在后边给伊敲西踢球，讲耶利米自己上钩吧，你自己被四围惊吓抓住吧。好，我就要来给你报复。但是呢，亚利米好，伊底在注意中间，好，他有一个信心，好，这个信心。好，是从15章到16章，好，咱看到亚利米伊的转变。伊讲总是上主甲我同在，伊亲像强敏可怕的勇士，遐个压迫我的人，拢会跋倒失败，会见笑闹开，人永远袂记得因的见笑，永远记住啊，两个负就是正啊，负得正，人会永远记得因的见笑。好，所以这是亚利米，伊伫这个艰苦的中间，但是伊马上改变他的祷告。从这个第7节，伊甲上帝讲：上帝，你甲我骗，上帝我嘛互你骗去啊。好，然后，好，这个这有2个字，台语有2个字，你骗我，做是我互你骗去啊。好，这个是2个是地位字无同款啊，一个是骗，一个是骗啊。好，我互你骗去啊，上了你的当。啊，所以亚利米伊伫这个所在本来是埋怨，但是到后壁11章的时阵，伊看见是上主甲伊同在，所以上主甲亚利米同在，就是在耶利米书第15章的20节到21节，那是亚利米一个信心的改变。对第1章第8节、19节，上主就甲亚利米讲：我要甲你同在。但是15章，亚利米才去亲身体会，因信称义，相信。到今日20章，亚利米伊家己的祈祷中间，伊嘛知影上主甲伊同在，所以这个随梦亲像强敏可怕的勇士，压迫伊的人，总是拢会跋倒失败，会见笑闹开，人永远会记得因的见笑。所以上主是公义的。万古的统帅，你监察人的心思念头，照公义审判。我将我的案件交予你，求你，予我看到你主持公道啊！所以，咱不是只有看到耶利米最后如何得胜，是看到耶利米伊的迄个心内底天人交战，看到伊内底迄个上界艰苦的时阵，他怎么生出来那个信心跟那个平安的力量啊！好然后好，咱个请这个伟峰带咱来读13节，好，最后到18节啊。13节，着上主唱歌，着称赞上主，因为伊解救压迫的人，脱离社会人的手。愿我就是迄日受救助，愿我的老母生我迄日无受祝福，愿迄个互我的老爸报消息的人受咒诅。伊讲：你得到一个查甫的，互我的老爸听了真欢喜。愿迄个人亲像互上主毁灭无得到人民的城。愿伊早起时听到哀哭的声，中昼时听到战争警报的声，因为伊无伫我出世以前，甲我杀死，无互我的老母的腹肚成做我的坟墓。我是安怎出世？我的经历拢是劳苦甲忧伤。我着伫受侮辱的人的中间结束我的人生无。好，谢谢。咱对遮看到亚利米，伊的埋怨，后壁变做是信心的祈祷，然后13章，伊变做是俄勒，所以这个转变呢，跟哈巴谷书、哈巴谷非常的相似。哈巴谷嘛是看到国家的面貌，伊嘛甲上帝安尼牢骚埋怨 complain， 总是上帝互伊看到上帝要来做处罚，甲最后的公义最后的胜利是公义的，所以哈巴谷伊就发出俄勒。所以亚利米伊嘛亲像哈巴谷这样子的经历，伊对上帝埋怨牢骚 complain， 但是呢，伊即马甲上帝俄勒啥物呢？上主伊解救受压迫的人，
脱离邪恶的人的手哦，好，所以邪恶的人，好，就是这甚至是伊的知己朋友，好，伊上亲密的人，好，伫背后拢要害伊，但是呢，只有上帝是公正的，会当救伊。但是14、16去呢，好，我们看到耶利米的这个内容大转变哦。管我出世迄日受咒诅，往我老母生我迄日无受祝福。他在像谁一样呢？好像这个约伯一样，好咒诅家己的出世，好咒诅家己，好来到这个世间上，愿迄个甲我老爸报消息，迄个人受咒诅。迄个报消息讲，你得到一个查甫囝，互我老爸听了真欢喜，还是在咒诅，不是咒诅自己，而咒诅别人，好咒诅到跟他出生有关的人哦，甲伊出世有关的人都要咒诅。愿迄个人亲像互上主毁灭，无得到灵敏的声。愿伊早起时听到哀哭的声，中昼时听到战争进步的声。因为伊无伫我出世以前甲我抬死，无互我老母的巴肚真做我的坟墓啊！好，就是他在埋怨为什么那个人还知道这个婴孩要出生，好不给他掐死，不给他杀死，好不让他让他胎死腹中，反倒去甲世界人甲人讲有一个查甫 A 出世啊，好，然后去世界去报这个消息。所以耶利米伊在讲的是讲，我是安怎着出世，我的经历拢是劳苦甲忧伤，我伫受侮辱的中间结束我的人生事务。所以耶利米他在埋怨他的出生为什么要经历这么多的痛苦，经历这么多的羞愧，还要受到这么多人的委屈和打击啊。好，咱看拄则讲到这个诗篇22篇，诗篇22篇，好，咱等来看到大笔，伊在上艰苦的时阵，伊写这个诗篇22篇，伊家己嘛是有这种的祈祷，一开始伊嘛甲上帝埋怨，上帝啊，日时祈祷，暗时祈祷，拢无听，第6节，伊嘛讲伊是贪拖，然后人拢甲伊踢笑，总是第9节，大笔讲，你对母体甲我摘出来。你互我伫老母的心情得到安稳，我对母体就交托你，对我出世，你就是我的上帝。求你唔通离我远远，因为患难逼近，无人帮助我。所以这个大卫在痛苦的时候呢，痛苦到一个程度，就是追溯到他的出生的时期哦，好像他的一生也一世人呢。好，拢是活在这个艰苦痛苦的中间，好像他的人生不得祝福，无得到祝福，无得到福气啊。亚利米伫遮呢，伊在咒诅伊的出世的时阵，好像也在回顾他的人生。但是这是第一个看法，就是耶利米的哀歌啊，伊在为着自己自哀自怜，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呢，这首对14节开始的哀歌呢，是写着罪人的哀歌啊，就是不是写亚利米，是罪人啊。这个罪人呢，伊出世的时阵，伊无得到伊就注定爱成做一世人成做一个罪人，所以这个罪人出世的时阵呢，变做是他在这个世界上所造成的，不如赶快死在母腹当中。所以当然用罪人的哀歌的角度来看呢，这也是一个可以回应耶利米伊在为着这罪人所写哀歌。第三个角度，这个哀歌呢，是亚罗撒冷城的哀歌。耶利米看见耶路撒冷要遭到毁坏，巴比伦要怎么样冲入，然后来破坏。所以伊也为这个亚罗撒冷的城写哀歌，所以咱来用这3种的角度，亚利米、罪人跟亚罗撒冷，咱来读这个14到18节的时候呢，都可能会有不一样的看法。但是这段哀歌呢，可以说是整卷耶利米书里面上盖悲伤的一段，最悲伤的一段，所以很让我们想到诗篇22篇，诗篇22篇的时候呢，就是是代笔的诗，但是呢，这个22篇的第1节，就是耶稣伫十字架顶所讲的、所念的、所读的，我的上帝，我的上帝，你是安怎去杀我？所以一种
与神隔绝，感受不到上帝。这嘛是耶稣在那个十字架上完全的跟罪人一样的感觉，因为耶稣是信行到圣灵感孕伫玛利亚来出世，伊对出世呢就一直有上帝神介伫的，但是只有伫十字架顶代表罪人的迄个那一刹那那一瞬间，耶稣来读出这个诗篇22篇的第一节，所以伊感受到迄个罪人甲上帝隔绝的迄个艰苦，所以耶利米书的这个20章，他来这段呢，让用这样的角度来看了。最后要讲的就是这个诗篇22篇，这个祈祷原来真长，但是这祈祷呢到后边的时候，我们还是可以从25节以后呢，讲到大卫伊的态度的改变，大卫最开始是甲上帝讲你来去杀我，但是最后大卫嘛是讲我要伫大聚会中称赞你的所做，我要伫敬畏上主的人面前谢我的愿。善者人会得到巴祝，追求上主的人会得到为称赞伊，愿恁的心永远有活气。所以后边嘛讲，主权属伫上主，伊是万国的主宰。这个最后讲主已经完成伊的拯救啊，未出生的人将要听人说上主拯救了，完成是他的子民，所以伊怎样在整个过程，代表伊怎样讲这是上帝在救伊的一个过程，在迄个罪落入在那个罪的当中，很可怕，视为惊吓，但是呢主最后救伊出来时，这就是一个真水的见证啊。所以今日这章，咱会当甲诗篇22篇结合起来，看到耶利米伊的这个心境啊。今日的经句是20章的12到13节，讲上主万军的统帅啊，你监察人的心思念头，照公义审判。我将我的案件交予你，求你予我看到你主持公道，就向上主唱歌，就称赞上主，因为伊解救受压迫的人，脱离邪恶的人的手。所以愿上帝互咱对艰苦的中间，也是伫这个四周围惊吓的中间，想到耶利米伊的祈祷，甲想到大卫的祈祷，想到先知哈巴谷的祈祷，互咱想到耶稣伫十字架顶的祈祷，让这个四维惊吓袂赢过咱，是咱得到最后的胜利，最后平安，因为。才讲上主甲咱同在啊！好，多谢微风，带咱今日读圣经，也感谢大家的参与，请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上帝，愿感谢你，你予耶稣基督降世成做人，伊的名叫做以马内利，就是主上主甲人伫地。无论阮人生所行的路站，也是所经过的环境，也是这惊吓可怕，对四周围甲阮包围。的时，予阮犹原有信心来信靠上帝，倚靠主，予阮知影主你是要带阮得胜，你是要拯救阮的来脱离一切的败坏甲罪恶。也愿上帝，予阮清楚明白这个罪恶的权势，予阮无踮伫罪人的中间，也无踮伫罪恶的中间，救阮脱离这一切的歹，也救阮脱离这一切的罪恶。予阮会当听到你的话，顺探你来悔改。改变阮人生的路，来行伫上帝你所欢喜的路。祝福阮伫今日一切的所做，阮的出入拢有平安。今日也是重阳节，也祝福所有的长辈时代拢有健康勇壮的身躯。伫气候天气变化的时，也保守阮大家身心灵拢勇健。特别也为着阿秋来代祷，愿上帝你也看顾伊，互伊细胞的感染会当紧好起来。也去为着这个华手节来代祷，也求上帝帮助伊，也互伊会当得到身躯的勇健，也继续看顾阮教会每一位兄弟、每一个家庭，拢有上帝你同在。安尼恳求祈祷，感谢拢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阿门。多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谢谢牧师，谢谢牧师。谢谢牧师。谢谢。